美国天后泰勒斯先前举办的世界巡回演唱会，每一场门票都光速售罄，可见她的超高人气，世界各地的粉丝都买票进场支持。然而也有大批歌迷抢不到票，错失了亲眼目睹偶像风采的机会，纷纷扼腕大叹可惜。不过近期泰勒斯推出了巡演纪录片电影，让无法参与演唱会的粉丝们能够到电影院内同乐。该片原定于本月13日在北美上映，但日前泰勒斯惊喜宣布电影提前一天上映，门票依旧供不应求，电影首周预售票房就突破了1亿美金，让该片在还没上映之前就成为了史上最高票房电影。值得注意的是，2023年只有5部电影首周票房破亿，因此泰勒斯被网友们大赞是音乐人拯救了影视圈。